圓規啦，遠離香港。咁睇翻啦，天文台四日內啦兩度發出八號熱帶氣旋警告信號。獅子山啦同圓規係自1946年以嚟啦，由熱帶氣旋引致啦發出八號信號相隔嘅最短時間，只係有啦2日12小時40分左右，比上次啦1966年嘅記錄啦相隔大約3日左右啦更加短。天文台就話啦，氣候變化啦，確實令到咧極端天氣增加，亦都令咧較強嘅熱帶氣旋咧出現比率增加。啊，圓規嘅威力啦，令到天文台啦發出八號信號啦，長達23小時20分，係歷嚟啦生效時間啦第五長啊。當局咧至少收到咧72宗臨時報告，10宗咧水浸個案。啊，醫院管理局就話啦，21名市民咧喺風暴期間受傷，喺公立醫院急症室咧接受診治，其中一名咧男子咧係死亡噶。嗱，再提提大家啦，天文台咧喺今朝6時20分啦，已經係取消所有咧熱帶氣旋嘅警告信號。我哋咧先睇翻啦圓規帶嚟嘅影響。沙田城門河河水浸曬兩邊嘅單車徑。多條行人隧道都水浸，另一個水浸黑點鲤鱼门三家村，就算村民一早堆晒沙包，作用都系有限。入面浸晒咯，浸到七龙沟啊，七龙沟都有，有啲就喺度滗水咯，有啲鱼入咗。喺港岛东面嘅柴湾，呢座工业大厦几乎浸满成个地下嘅停车场。杏花村呢啲似曾相识嘅画面，亦都再次出现。喺超强台风集港嗰阵，经历过海水倒灌，屋苑一早加装咗水闸。天光之后，风浪未有减退，不过追风族就冇有怕。就系测，即系落嚟测一测个风速啦，咁样。即系个风洞位嗰度都起码有6、7级持续嘅风速咁样，咁所以都应该系算大嘅。就今次圓規的預報，天文台不斷更新資訊，由八號信號至少在朝頭早日出前維持，到改話中午前維持，到下午1時多就預告當圓規減弱會改發三號信號，最終在4時40分是改發三號強風信號。有市民認為天文台今次發布風暴消息做得好過日前同樣打八號風球的獅子山那陣。都有改善到的，最主要是方便翻，即係市民去做嘢啊，或者係可以俾到一個警告，佢哋應唔應該即係繼續可能工作啊，或者出街咁樣樣咯。我覺得即係可能天文台可以再留意翻，緊貼啲留意翻嗰個情況。天文台就話呢次圓規嘅移動路徑，比起之前嘅獅子山明顯較為穩定。圓規咧就係一個即係相對嚟講咧就係比較穩定嘅一個系統啊，喺移動方面嚟講，預測工具對於掌握佢嗰個移動啊同埋個強度變化嚟講咧，可能係較為準確啲。我哋嗰個天氣預報咧，基本上會參考好多唔同嘅預報工具咁樣嘅，各個模式計出嚟嘅結果，或者咧再加上我哋一啲即係經驗累積得嚟一啲嘅預報工具咧，得出嚟嘅結果咧，可能個分歧比較大，信心會相對嚟講比較低。圓規遠去，今日是重陽節，市民去掃墓之前都要留意天氣。食環署發言人說，食環署核下各骨灰安置所重陽節前後將會延長開放時間，由早上7時至到夜晚7時，以分散人流。前往墳場和骨灰安置所拜祭先人的市民應該避免在拜祭場地聚餐，盡量和他人保持適當的社交距離。發言人又提醒掃墓人士留意重陽節期間實施特別交通措施，除了是獲得准許之外，所有車輛都不能夠不准駛入食環署核下的墳場和骨灰安置所。港鐵巴士 K52A 號線來往新咀靈灰安置所和港鐵屯門站，九巴亦都會提供兩條巴士線 52S 和 56S 去爭取靈灰安置所。而柴灣一帶咧，亦都實施特別嘅交通運輸安排，封路咧去方便市民拜祭。同時咧會有3條咧特別巴士線，分別咧係新巴9號 C、388啦，同埋389去啦柴灣墳場。
至於通往將軍澳華人永遠墳場的通道，在上午5:30至到夜晚8:00是全面封閉的。數務人士可以經由位於高超道通道或者港鐵調景嶺站對面的石級行人徑步行前往，使用輪椅人士就應該經由高超道入口前往墳場。前往不同地區數務的市民可以睇翻運輸署的網頁，留意各項最新的交通安排。台灣殺人案疑犯陳同佳已經離開警方提供的安全屋。聖公會教省秘書長管浩明說，陳同佳赴台自首的意願不變。台灣殺人案疑犯陳同佳出獄接近兩年，他當日離開監獄之後獲警方安排安全屋。有報道指他近期已經離開安全屋，協助他的聖公會教省秘書長管浩明回覆查詢，說警方在6月經評估之後取消保護，陳同佳已經離開安全屋。管浩明說不便透露陳同佳的新住處，但形容是一個不會容易同市民接觸的地方。被問到住處是由家人、教會抑或其他組織和人士協助提供，管浩明都說不便透露，但他提到陳同佳赴台自首意願不變，幾時起行仍然要等台灣方面批出簽證，相關進程就未有新消息，要等台灣通知。警方就話會因應事件性質同背景或相關人士所受的潛在威脅，按風險程度提供不同保護，為確保行動的保安同機密性，相關安排不會公開。陳同佳出獄之後，殺人案死者潘曉榮的媽媽多次公開要求陳同佳盡快到台灣就案件自首。在上個月中秋節發放的錄音，他質疑警方容許陳同佳入住安全屋，又要求特區政府重新考慮在香港審理案件。保安局當時說不會評論任何人是否受警方保護，又說香港的法律只是容許就針對某案件展開刑事偵查而拿到的證據用在那宗案件。重申特區政府一直希望陳同佳盡早赴台承擔法律責任，只要台灣當局不要再政治操弄，批准陳同佳入境，雙方警務單位就可以隨即展開行程安排研究。香港電台記者梁嘉琪報導。涉及前日西環的士司機謀殺案的疑犯，昨日在南丫島被捕，警方相信他是獨立犯案，仍然調查緊他的犯案動機。警方下午還有發放疑兇的新相片，說這個被通緝的男人高大約 1.8 米，體重大約70公斤，中等身材，白皮膚，速短黑髮，最後露面的時候穿著淺綠色風褸、藍色長牛仔褲、深色鞋和背著一個黑色背囊。警方昨日說疑兇案發之後曾經進入一間酒店，有警員曾經到酒店調查。据了解，警方分析情报之后调派刑侦人员到南丫岛调查，期间有市民报称在岛上发现一个男人外貌同疑犯相似，于是加派军装人员搜捕，在码头附近截获疑犯，将他押回警署。一个48岁的士司机在东边街被人用利器袭击，送院之后不治。探员在现场发现多件染血证物，话从的士的录影装置了解行凶过程，暂时未知动机。之后就发布相片，通缉一个年约30几岁的男人，话呢个男人极度危险，唔排除有暴力倾向，呼吁任何人目击案件或者有资料提供，即时联络警方。香港电台记者梁嘉琪报道。政府专家委员会下个星期会开会，商讨接种第三剂疫苗嘅问题。委员会建议一啲高风险嘅群组亦都可以接种。世卫专家建议接种了两剂中国科兴或者国药新冠疫苗的60岁及以上人士可以打第三针加强剂。行政长官林郑月娥说，短期内会再同专家开会，研究几时为一些群组启动打第三针。卫生署辖下疫苗可预防疾病科学委员会主席刘宇龙接受本台访问时说，联合科学委员会下星期中后期会开会讨论打第三针的问题。他話：除了60歲以上人士，還有一些群組值得打第三針。即係我哋嘅前線嘅醫護啦，譬如你做邊檢啊、檢疫中心啊、貨運啊、機場嗰啲人咧，其實都係值得打多一針嘅。因為你都知道好多國家都會喺今年年底前後個時段都會開關，腎衰竭啊，需要血液透析啦，或者換咗腎啦、肝啦，癌症嘅病人啦，或者仲俾緊某一類嘅癌症藥物嘅病人啦，咁嗰類嗰啲人咧，打完兩針之後，
佢個反應係未必夠嘅。我自己本人就覺得，即係呢一批病人其實如果係打科興又好，打復必泰又好咧，都可以傾一傾佢哋打第三針嘅問題嘅。佢強調，只係打咗兩劑科興疫苗嘅相關群組先至應該打第三針。打咗兩劑復必泰嘅，除非有特殊原因，否則都唔需要再打。咁幾時應該開始安排打第三針呢？如果開關在職嘅意思咧，就係個時間點係究竟有三個月啦、六個月啦，定係六個月以外啦？我覺得如果譬如國家係諗住明年春節後咧，即係冬奧以後咧，咁其實我哋所剩嘅時間就唔係好多嘅啫，大概有四到五六個月啦，頂曬籠啦。咁我哋其實而家就要開始部署。食物及衛生局局長陳肇始接受商台訪問時就話，政府決定捐出750万劑阿斯利康疫苗俾有需要嘅國家，已經考慮咗而家採購嘅另外兩款疫苗，足夠應付打第三針嘅安排。佢被問到捐出嘅呢一批疫苗涉及幾多政府開支？疫苗的價錢這個呢，我們就在個保密協議那裡簽了，我們就不會公開的。但是另外呢，我們都要再有增加一些資源，例如有一些疫苗它都需要有一些包裝要再做的，同埋呢另外亦都係有啲即係附運去一啲地方咁樣，咁呢個我們都有即係額外有幾百萬拿咗出嚟。對於同內地通關，陳肇始就話會參考澳門嘅模式研究健康碼，當中可能會記錄當事人嘅行蹤，強調咁樣做會比較令人放心。至於會唔會配合安心出行應用程式，就要再同創新及科技局商討。香港電台記者梁嘉琪報導。港大早前向支聯會同兩名清盤人發出律師信，要求喺尋日下晝五點前移走港大校園內嘅國商之處。支聯會話較合適嘅做法係由港大校方直接同創作人高志活嘅代表律師接洽處理，而高志活已經委託律師向港大發信，要求就事件召開聆訊。限期屆滿之後，校方暫時未有行動。港大發言人話，校方仍然就呢件事繼續徵詢法律意見，並會同相關單位按合法合理嘅基礎處理。港大上個星期向支聯會同兩個清盤人發出律師信，要求在今日晏晝五點之前移走位於黃克徑樓平台的國商支柱，否則會被視為放棄。在限期屆滿之後，校方未有行動，只是安排了幾個保安員在場。支聯會同兩個清盤人在限期前回覆港大委託的律師行，說國商之柱是由丹麥雕塑家高志活製作，認為未來較合適的做法是由港大校方直接同高志活的代表律師接洽處理。原嘅創作者高志活認為擁有權係仍然屬於佢，同埋佢已經有律師同港大係直接接洽嘅話咧，相信支聯會就已經喺事件上就冇任何角色。咁我哋回覆咗港大之後咧，就唔會有任何進一步嘅行動。港大發言人回覆查詢嘅時候話，仍然就事件繼續徵詢法律意見，並會同相關單位按合法合理基礎處理。高志活近日發表公開聲明，說自己仲是雕塑的擁有人，已經委託在香港的律師向港大發信，要求就事件召開聆訊。他期望自己的作品能夠得到尊重，說如果雕塑受到任何破壞，港大要負上責任。他又說已經就事件聯絡多個丹麥國會議員，促請丹麥外相介入，聯絡中國大使館，要求對方保護好丹麥在香港的財產，並提供協助將雕塑移離香港。高志活接受傳媒訪問的時候提到，國商之處捱得過主權移交，但捱不過二次回歸，移離香港可能需要幾個月時間，但國商之處最後不論是離港、被接管甚至破壞，能夠重新引起全球對六四關注和記得這一份記憶，都是贏了一仗。他就呼籲，如果國商之處被破壞，就會成為新的藝術品以及六四另一強烈標誌，到時港人可以將國商之處的碎片拎回家留念，象徵帝國會流逝，但藝術長存。國商之柱紀念是被示意凌虐者，全球是有五座的，分別在香港、羅馬、墨西哥、巴西利亞和柏林。
而昨日有人就冒住風暴專程去到港大了解校方怎樣處理國殤之處。其中港大學生會學院前總編輯呂浩俊認為，大學是師生表達政治立場的地方，而走雕像意味會抹殺師生這個權利，校方這次舉動是無謂多餘。質疑港大高層是為了需要向國家效忠或者政治表態，擔憂這次移走國殤之處只是開先例，未來校內政治敏感的物件會慢慢消失。行政會議成員湯家驊接受傳媒訪問時說，雕塑擺在大學物業，如果大學不同意，物主無權擺，但大學需要以合理的方式移走，避免損壞物件。如果物件離開大學管理範圍之後有損毀，就不是大學的責任。國殤之處是高志活在1997年借給支聯會在香港永久展覽，之後香港大學學生會是交給全民投票在校園永久擺放。高志活曾經在2013年來香港修葺國殤之處，以及重新油上橙色。支聯會的清盤人蔡耀昌就認為，港大作為一個具言論學術自由的空間，有社會責任和使命保留國殤之處，事件怎樣發展相信各界都密切注視。岩江可能因為地盤擋土牌裝打裝不穩，加上暴雨期間令地下水位升高，水土流失加劇，醫管局強調沉降幅度在安全水平內，已經安排承建商加固以改善鄰近地質。成報報導，博愛醫院一名麻醉科女醫生星期一在醫院內被發現昏迷，經搶救後不治。前立法會議員鄭松泰在網上公開該名女醫生遺書，提到今年七月屯門醫院一宗開腦手術，當時負責的麻醉科副顧問醫生涉嫌在手術中出錯，病人接受心肺復甦術近兩小時，最後不治。該名女醫生認為管理層事後向家屬的講解只是走過場，對事件感到自責，最後選擇輕生。醫管局新界西醫院聯網說對女醫生離世感到難過，並已經就網上流傳的資料報警，聯網會全力配合相關調查。星島日報報導，英國泰晤士高等教育公布最新世界大學學科排名，在法律範疇，香港大學、城市大學和中文大學全部大幅下滑，中大更跌出全球百位之外。而在社會科學、商業和經濟學科範疇，上榜的過半學科成績比去年顯然滑落，但港大教育範疇仍是全港最高世界排名的學科，位列全球第六，比去年微跌一位。有關方面說，北美、歐洲和澳洲院校在法律範疇仍領先全球，但亞洲的院校亦有所進步，尤其內地的大學為學生提供更優質的教育和清晰的工作途徑。大公報報導，該報發現網上有人賣來歷不明的大閘蟹，賣家聲稱貨源來自江蘇太湖，最便宜每隻賣35元，買家取貨地點是北角春秧街一個住宅，而賣家未有展示衛生證明，亦沒有單據。有業內人士說，內地大閘蟹要先出國，在其他國家檢測合格後再搭第二程飛機抵港，由於運輸費成本高，35元一隻是遠低於成本價，不可能是正貨。食環署回覆說，大閘蟹屬於限制出售食物，實體店和網上銷售都必須領有相關售賣許可證，署方會定期巡查。經濟日報報導，英國最大港口費利克斯托港因為缺乏貨車司機卸下和搬運貨櫃出現擁擠，貨輪無法靠岸，據報港口平均需要10日時間才能夠將貨櫃移走，耐過以往需時4日半。有零售商組織說，正同供應商密切合作，包括尋求其他貨運路線，但無可避免會進一步影響當地供應鏈問題，亦要求政府延長臨時簽證計劃，增加貨車司機人手。有貨櫃航運公司就說，正疏導大型貨輪，將貨物移送到小型貨輪，在其他小型港口卸貨，令商品到貨的時間延遲。